据媒体报道，韩国人气男团 Super Junior 成员崔始源与家人所养的法国斗牛犬前年咬伤邻居，令对方最终因败血症而死。崔家因事发时未为狗戴上狗带而遭抨击，死者家属最后表示已接受崔家的道歉及决定不追究。而崔始源出席新剧的发布会，他在开始前先为两年前的事鞠躬道歉，并称关于与我有关的所有事，今后我会更加注意、慎重和小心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